一位董事會成員離開 OpenAI 之後，用一句話總結了他的判斷：他不受真相約束。這不是情緒化的指控，這是一位 AI 政策專家在與他共事多年、親眼見證多次關鍵決策之後給出的陳述。記者採訪了超過100位知情人士，持有類似判斷的人不是少數。把這件事理解成一場硅谷拳鬥，是在縮小它的規模。真正值得問的問題是，當一個被反覆質疑誠信的人正在控制着可能是人類歷史上最強大的技術，我們靠什麼制衡它？ OpenAI 建立過一套答案：非盈利結構、使命章程、獨立董事會、安全承諾。這些機制今天還在嗎？先從2023年11月那5天說起。Ilya Sutskever 在開除奧特曼之前，整理了大約70頁的秘密備忘錄，材料用手機拍攝，為了規避公司設備的監控，傳遞時走越後即焚渠道。一位收到備忘錄的董事會成員說 ，Sutskever 當時非常害怕。備忘錄的開頭是一張清單，標題是 Sam 表現出一貫的模式。第一項是撒謊。5天後，董事會宣讀了簡短聲明，告知正在拉斯維加斯看 F1 的奧特曼，他不再是 OpenAI 的員工。接下來發生的是，內部員工後來叫他 The Blip， 借用漫威那個消失又回來的情節。微軟 CEO Nadella 幾分鐘前才知道消息，投資方 Thrive 立刻暫停860億估值的投資，意思很明確，奧特曼不回來，員工期權套现就懸了。奧特曼回到舊金山，建起他自己說的流亡政府、危機公關、投資人、科技媒体全部上線，每天持續數小時。公司內部出現了聯署回歸公開信，有人猶豫就接到同事的勸說電話。微軟宣布願意接收奧特曼和任何願意跟他走的員工，最後大多數員工威脅一起離開，連臨時 CEO Murati 也簽了。Sutskever 也動搖了，他後來在法庭作證說，如果走上 Sam 不回來那條路， OpenAI 就毀了。5天，奧特曼復職，反對他的3位董事全部出局。這還不是最關鍵的部分，離任董事提出2個條件：獨立調查，新董事必須獨立。但新董事是誰選出來的？奧特曼給 Nadella 發短信，大意是 Brett Taylor、Larry Summers、Adam D'Angelo 做董事會，我做 CEO， 然後 Brett 負責調查，你覺得怎麼樣？調查由 WilmerHale 負責，這是一家做過安然和世通內部調查的大律所。調查最後給出了什麼？一份口頭匯報，沒有書面報告。當年 Uber 出事，外部調查公司發布了13頁摘要。OpenAI 是非盈利機構，高調開除 CEO， 最終發出了800字的網站聲明。一位知情人說，調查找的是犯罪證據，沒找到犯罪，就得出奧特曼可以繼續當 CEO 的結論。但如果這只是一次危機處理，那麼行為模式本身比危機更值得看。奧特曼的第一家公司叫 Looped， 做位置社交，沒怎麼做起來，但一些早期員工已經注意到他有誇大事實的習慣。有人回憶，他曾經到處說自己是乒乓球冠軍，結果在辦公室裡打得最差。這個例子本身不重要，重要的是那種邊界感，我想做到什麼和我已經做到什麼，在他的敘述裡經常變得模糊。高管團隊2次要求開除他，公司最終被收購。知情人說，主要是為了幫他保住面子。之後去了 Y Combinator， 創始人 Paul Graham 選他接任總裁，權力擴大，投訴也跟着來。多位合夥人指控他用 YC 總裁身份服務私人投資。2018年 Graham 在私下對同事說了一句直接的話， Sam 一直在對我們撒謊。公開敘事裡，他是主動離開 YC 去做 OpenAI， 私下版本更接近，他是因為合夥人不再信任他，被迫離開的。這不是偶發的信任危機，是一個可復現的行為模式。2015年，奧特曼和伊隆·馬斯克一起創建 OpenAI， 非盈利，安全優先，防止 AI 被商業巨頭壟斷。早期員工大幅降薪加入，因為相信這不是一家普通公司。Ilya Sutskever 當時寫過一封內部郵件，標題叫《誠實的想法》。他對奧特曼說， OpenAI 的目標是防止 AGI 獨裁，所以創建一個你可能成為獨裁者的結構是個壞主意。這句話很清楚。那麼10年後，這套結構怎麼樣了？2019年和微軟談10億美元投資時，當時還是 OpenAI 安全審核的 Dario Amodei 發現合同裡多了一條，給了微軟阻止任何合併的權利。這實際上是廢掉了公司章程中的一條核心承諾：如果另一個安全項目先接近 AGI， OpenAI 應停止競爭。Amodei 質問奧特曼，
奧特曼否認這條款存在。阿莫戴伊當場把原文讀給他聽。之後感到被奧特曼背叛的阿莫戴伊離開了 OpenAI， 創辦了自己的 AI 公司 Anthropic。接下來幾年，安全就一點點變成了擺設。奧特曼告訴董事會 ，GPT-4 最有爭議的功能已經通過安全審查。董事 Toner 要看文件，文件顯示微調和個人助手這兩個功能根本沒有獲得審批。微軟在印度提前發布 ChatGPT， 沒完成安全評估。奧特曼和董事會匯報了數小時，沒提這件事。GPT-4 Turbo 發布前，奧特曼告訴 CTO Murati， 這個模型不需要安全審批。他說這是法律顧問的意見。Murati 在 Slack 上問法律顧問，對方的回應是不知道 Sam 從哪兒得到這個印象。最典型的是超級對齊團隊。OpenAI 對外宣布把已獲得算力的 20% 撥給超級對齊團隊，用來解決 AI 安全的根本問題。4位相關人士說，實際數字是 1% 到 2%， 算力跑在最老的機群上，用的是最差的芯片。團隊負責人 Jen Like 寫信給董事會 ，OpenAI 已經偏離使命，產品和收入排第1，安全排第3。1年後，超級對齊團隊解散，使命未完成。奧特曼在應對監管上也是兩套語言。他一方面在國會公開呼籲建立聯邦監管機構，聽起來很像歡迎公眾監督的意味；另一方面又對歐盟針對大型 AI 公司的監管法案進行游說，以弱化該法案的執行力度。加州 AI 安全測試法案的條款和奧特曼在國會說過的方向高度相似。OpenAI 公開反對，私下向起草該法案的律師發傳票，要求交出所有私人通信。一位基金會負責人說，這就是恐嚇。一句話概括這套策略：歡迎不存在的監管，反對真正落到自己身上的那種。現在的 OpenAI 已經不是當年那個非盈利研究機構。OpenAI 一直在推動公司從非盈利向盈利性實體轉型。附屬非盈利機構只剩下 26% 的股權，公司估值從860億美元一路走向可能的1萬億美元 IPO。它還在爭取政府合同，影響 AI 在移民執法、國內監控和戰區自主武器裡的使用方式。奧特曼在國會說過一句話：“我在 OpenAI 沒有股權，我做這件事是因為熱愛。”這句話技術上可能成立，因為它的利益可以通過 YC 基金等結構間接存在。但這句話同時也說明了奧特曼的語言風格不一定說一個直接可證偽的假話，而是說一個經過精密裁剪的真話。一位前員工記得他還說過另一句話：“我不在乎錢，我更在乎權力。”這才是整件事最值得警惕的地方。討論奧特曼不該停在他是不是好人，是不是天才，是不是被競爭對手抹黑。更重要的問題是，一個被上百位同事和合作者反覆質疑誠信的人，是否應該擁有如此巨大的技術、資本和政治影響力。OpenAI 最初設計了一隻盒子：非盈利結構、使命章程、獨立董事會、安全承諾、監管敘事。這個盒子本來是為了防止 AGI 通用人工智能被少數人控制，但到了今天，非盈利變成少數股東，章程被稀釋，調查沒有書面報告，安全團隊被邊緣化，監管被游說瓦解。一位跟他合作過的科技高管看着他5天之內擊敗了所有反對者，說了一句話。這句話借用了 AI 對齊研究裡一個經典的思想實驗，就像看着一個 AGI 突破了給他建的盒子，而那個盒子本來就是為了關注他這樣的人造的。感謝收聽，我們下期再見。